Brian， 我是从纽约来的，我是个台北人，或者我妈是个台湾人。如果你有来常来五六运动，可能会看到我的脸，可能会认出我的脸，可是可能不知道我是谁，或是觉得这个人的中文有点怪怪的。所以这年就是在师大在念中文。好，所以今天就是在介绍 Porter 杂志的，这是台湾花学运以后跟那些人也认识的，从台湾新动的跟一个记者，另外一个美国记者发展一个杂志，是传台湾的新闻到世界。我是有这个目的，可是另外一个目的是把世界传到台湾。我说的在我的杂志就是 bringing the local into conversation with the international。我们就是觉得台湾是有很多问题，如果你真的调查很多那种问题，可以找到一个基本的原因，然后就可以拉出。但是很多这些问题就是很难解决掉，如果你没有在想国际的方法。像今天我在这边为什么？是为了抗议核电这样子，像辐射影响到很许多的国家，福岛影响到台湾，虽然是在另外一个国家，所以我们很多次都是要从一个国际的角度来看，然后是要找一个可以解决的方法。所以这样子，我们是有中文，也有英文。我自己因为我是一个美国人，我是写在英文的，然后可是我有翻译，从中文到英文，然后英文到中文。真的来说，今天来台的这个五六运动是蛮特别的。你也是可以说我们是从五六运动跟台湾反核运动开始的。像我跟这个杂志开始那群人就是从五六运动认识的，你就是我先插进去台湾新动，是开始在五六运动。就是有一天呢、我就在这边走一走啊，跟一些朋友啊，然后看到一个抗议，是吗？我在美国就有参加过新动，有参加过反核运动，我自己的老家跟一个核电厂很近，可是就是看到一个抗议，一个反核抗议，就想就过来问一问什么时候做，因为那时候9:00 PM，接着下个礼拜就开始了，就好像是12月，然后在那时候以后到现在我是差不多所以这是蛮特别啦，可以今天来介绍。因为透过台湾花学运这种经验以后，我就是想要做一个什么可以帮台湾的，然后不只是想找一个什么那么简单的方法来帮台湾，就是比较像什么真的会有效果。所以像我说到的，我们就是想要传台湾新闻到世界，把世界的影响到也传到台湾，那这什么意思？像台湾就是在行动方面，这是我自己的看法，就是需要思考，要做动作，然后这两个都是很重要。像思考才可以完成什么，才可以想出来你做什么，才可以改社会。但是也是没办法，就是完全了解，你要先什么计划，然后做这样子，就是什么很完美的这样做得到。所以我怎么可以把这种什么东西连起来？有一个我做杂志的意义，就是把谈到比较深的话题，然后传新闻到世界的话，台湾的新闻不是只是很简单的来做出一个什么代表台湾一个什么，就写出那个美美的地方啊，这样子的。所以这是怎么代表像真实的台湾是什么，给外国人去看。这样子他们可以真的才可以认识到台湾。像台湾花学运以后是有蛮多人的这种想法，就是传台湾的新闻到世界，但是对，所以我怎么弄可以比较深的，比较可以真的影响到的。对，所以我现在就在常陪去抗议啊，写报告啊，或一些新闻。可是有一些就是想那种比较仔细的文章，还是怎么说啊，像比较可以抓到那种很基本那种社会的问题了，然后就想这样子可以做出一种 conversation 吧， spark new conversation 吧，这样子人会有新的想法，才会以后心动可以干嘛。因为心动的话，像我们就是这些人做心动，我们是有那么多能力，就有那么多精神，我们是要找真的会做到什么的。我们可以维持一个东西到一个地步，像我们做这个无力运动很棒，每个礼拜这样子，你们这样真的是不是觉得蛮厉害的？像在美国也没有这种没有那么精神的人嘛，这样子说但是我们可以怎么解决台湾的问题？像我们现在的话，我们看现在台湾现代，我是觉得我们在一个 turning point 吧，现在是蛮重要的。台湾的未来应该会靠这几年，现在我们都不知道什么，现在东亚区的情形在改变。你看什么中国大陆发展，你看什么美国现在他们的外交对中国也是有点改变，这会影响到我们在台湾，然后在台湾我们可以做到什么？我这次是要想一想深一点，我们才可以解决掉。然后问这些问题啊，是要问社会，我们参加社会运动的时候问的问题，问只是问简单的问题，我们已经知道答案了，就是要想多一点。
最好现在是破除杂志，在英文是 New Bloom Magazine。 我写的就是像文章报告解释台湾社会台湾文化，也是蛮重要的，代表台湾的文化是整个世界，不是只是说什么台湾跟中国的什么 cross street relations 这种。所以我们都是在找人为我们写，我们在找人是不是有兴趣帮忙我们。我也在找什么摄影师啊，什么艺术家啊，我也在特别找到一个网络设计师，一个特别厉害的网络设计师。然后我的 URL 就是 newbloommag.net， 是 newbloommag.net。那如果你找我在 FB 也可以找到，蛮简单的，就是破图杂志，可以看得到在中文。所以对，是这样子。好，谢谢大家。翻译一下，我怕大家有没有听得到。对，然后我想说，我们先有个掌声给 Brian， 可不可以？我现在讲个故事好了，就是认识 Brian 其实也蛮奇妙的，就是我们会发现说，其实有很多很多故事跟现在发生的行动在这块场域里面。那像我跟 Brian 的认识也是在五六这边。那一开始他有一次上台讲话，然后。那时候在下面聊天啊，因为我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，就像比如说以前来，然后可能在下面大家就这样子乱聊这样，然后就知道他是 NYU 毕业，然后我知道有个美国人，然后他妈妈是台湾人，然后回来台湾，在假期的时候回来台湾，他一开始也不以为然这样子，就觉得这个人就是可能关心一下台湾或什么的，然后讲话口音也怪怪的这样子。但是慢慢聊慢慢聊以后，发现他其实对台湾真的有很强的热情，然后你会发现他几乎所有的社运大小场合他都跑，然后去访问，像之前去苗栗大埔他就直接这样杀下去，然后像不同的地方他就这样子一直访问，然后希望说能把台湾世界发生的事情带给其他西方阅读的社会。因为他认为说其实我们也都这样认为啦，就是其实你会发现在现在这个状况，很多事情发生的原因都类似，比如说全球化，你会发现有跨国的财团在后面破坏环境，或是破坏我们希望的生活。那其实每个国家好像你如果认真去研究，其实每个国家好像都有他们自己的国民党，有他们自己的民进党，然后他们的民进党拿到政权之后，然后后来又发生了一些问题。所以其实虽然我们都是活在不同的国家，讲不同的语言，但是我们遇到的问题跟我们需要来了解解决的方式其实是类似的。那我觉得台湾刚好在东亚，在整个亚洲占有一个蛮重要的地位，就是我们还算是有那么一点点基础的民主，让我们可以比较放胆的，比较不用担心的去报告很多其他国家发生的事情。因为很多国家他们发生的事情，比如说像中国，像现在的香港，像最近大家知道主场新闻关掉了，其实在这些地方他们并不能够这么无忧无虑的，这么不担心的去讲他们国家发生的事情，像比如说新加坡、马来西亚。那我觉得我们就刚刚好是一个很好的平台。怎么样的平台呢？能够连接这些新闻，把这些东西放送出去让大家知道。可是大部分的杂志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说他们比较是资讯性的报道，可是我们希望说我们是从台湾的写手，从台湾的观点来看这些消息。我举个例子好了，如果大家有看 ABC 的 World News， 就 ABC 的世界新闻，你会发现他播的世界新闻全部都是跟美国有关的世界新闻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美国人看新闻，他看世界新闻的时候他是看什么？看跟我有关，我想要了解的世界新闻，而不是只是在世界上发生的事情就是世界新闻。那我一直讲嘛，就是台湾的新闻其实非常的不负责任、不用功，所以我们必须要自己来把这一块填补起来。不然你会发现，如果我们看什么文茜世界周报，那到后面只是在某一个意义上在造另外一个神，他只是把外国东西引进来，然后就好像所有东西就贴在自己身上了。那我们不是要这样子的世界新闻，我们是需要真正去了解跟台湾有关在世界上发生的事情，所以我们就一起合作，然后来创造这个 New Bloom 破土的杂志。
那现在还有很多伙伴也是这五六运动大家很认识，比如像思敏，那像我们在那时候在阳明，现在也还在，就阳明大学有个叫有意思社，那比如说俊廷这些人一起的帮忙。那我们现在就是希望把它 going on 变成一个规模更大，然后可以报道更深入，然后观点可以更贴近台湾。所以我们也希望说，如果大家有兴趣，比如说在翻译，不管是中翻英或英翻中，或是想要写跟台湾有关的报道，或是想要整理国外的新闻，都可以等下到台舞台边跟我们联络。那我们也很希望就是可以跟大家一起把这个杂志弄好，就像 Brian 讲的，把台湾的声音带给世界，也把世界的声音带给台湾。谢谢大家。